上面是1999年以来遭受迫害、失去生命的中国大陆大法弟子，我们的同修，同时呼吁立即停止这场迫害。同修们，请双手拿烛光，位置在您的胸前。如果拿被迫害弟子同修的照片，请用右手托起烛光在胸前右上方位置。悲歌诉说着修炼者的英雄悲壮，一点点烛光，一首首史诗，讲述着修炼者的慈悲与坚强。点一支蜡烛，传递真诚和善良。点一支蜡烛，把世界照亮。一点点烛光，一座座桥梁，连接着世间正义和善良。一点点烛光，一份份希望，把真善忍的美好传播四方。善良的朋友，可记得我们的生命都是来自天上，誓约让我们相约而来。无辜的朋友，是谎言让你蒙蔽了双眼，是沦丧的道德让你不愿面对真相。但是，亲爱的朋友，你可知道，修炼的人一旦得法，就是找到了回家的路。我们的生命在那一刻，为了你，被赋予了更神圣的使命。